大家好，我是颜志威。以下我想说的这个案例呢，是属于一个真实的案例。这件事情呢发生在2015年，是我一位朋友所经历的一个事件呢，跟肺炎有关系。那么其实我在网上那个维基百科呢，就是 Wikipedia 呢，我就看到其实我们在2020年，就是今年所发生的这个新冠肺炎呢，就是 COVID-19 呢，它的整个解说呢的COVID-19 的意思呢，就是说它是属于严重急性呼吸系统综合症冠状病毒2，就是 SARS-CoV-2。 OK， 其实新冠肺炎跟肺炎有什么关系呢？新冠肺炎它就像刚才所说的，它是属于严重急性呼吸系统综合症，或就是说跟我们的呼吸系统有关系，就是我们的肺部啦。那么肺炎的意思呢，就是说我们肺部细菌感染。那么肺部细菌感染呢，它的症状是怎样呢？它的症状呢，就是说当一个病人当他呼吸困难的时候，他的肺部呢就好像我们的汽车有一层防止那个灰尘进入我们的那个引擎的那一层棉花，一层膜。那么我们的肺部呢就等于那个汽车的引擎，然后那个新冠肺炎呢，或者肺炎呢，它就是等于那一层棉花它的肺部因为被阻挡了一层膜，病人呢他就因为不能从他所呼吸的空气当中呢把空气吸进我们的肺部里面，一层膜或者是比如说一层浆糊阻挡了，那么他的肺部呢就会被阻塞，然后导致他呼吸有困难，或者是可能会有生命的危险。这个新冠肺炎已经是导致很多人死亡，很多病人死亡。那么其中当中呢，是什么原因而导致我们的这个肺炎或者新冠肺炎发生呢？以我的朋友的病他的案例来说呢，其实之前他问过了医生，然后医生就是说其实是我们的肺部，因为肺部当里头有很多痰，或者是说有很多皮涕。如果你已经是二十来岁了，或者你可能已经40多岁了，或者50多岁都好，当我们在休息或者是我们在工作的时候，我们都会呼吸吧。那么肺部呢，就是属于我们的一个过滤器。肺部呢，常年累月呢，就会累积很多的灰尘，那么空气就不能流通，然后也不能从外面吸进我们的肺部里面，而让我们的身体能够操作，这个就是当中的原因。我的朋友呢，他的情况是这样子，那时候他进了ICU， 就是那个急诊室医生把他诊断了，然后他会先问我朋友的姓名，然后他就会帮我的朋友检查他的血型，然后过后呢他就会先帮他做一个打点滴。为什么呢？因为打点滴呢，就是他会先把你所身体里面所的肮脏的东西呢，先把它排毒吧。那么打了点滴之后呢，那位病人通常他都很常会去上厕所大便或者小便都好，然后通常是大便小便会比较多。还好我的朋友呢他住了差不多5天，当中呢他有发高烧，然后又好一下子又上升，一下子又正常的现状，然后5天之后呢他就很出院了。病菌一来袭的时候呢，一攻击我们的肺部的时候呢，
我们的免疫力就会慢慢的降低，然后导致可能有生命的危险。在这里呢，我就是想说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说能够让大家做一个参考，就是当你们可以从现在开始呢，可能早上或者是可能你们要从休息的时候或者冲凉的时候，你们就先去打喷嚏，打喷嚏，用那个盐水呢漱喉，就像这样子了。你拿一个杯子，然后里面放了一些盐，多一点没关系，可能半糖，一个小汤匙啊，一个小半汤匙啊，这样子，然后你就去漱口。之前的那个文件，这个影片的文件档案呢，开不了，所以现在又要重新再录制过一个。那么第二呢，就是尽量少吃那种少吃那些少油、少烟，或者是少炸煎炸的东西，身体的压力没就不会那么重、那么大。然后第三呢，就是。打点滴了。如果是说需要一些专业，比如说医生的询问呢，你们最好先问清楚，然后才看医生有什么会给你什么样的建议。那么打点滴呢，我朋友他是因为发高烧，然后住院，然后打了5天的点滴。其实如果说你打点滴可能1-2小时是帮不了，有可能帮不了，因为你常年累积那些痰啊，要清除的话也需要一些时间吧。那么打点滴呢，我听我朋友说他是打这里的哈，这里把那个针插进去然后输那个点滴药水。因为现在是疫情嘛，我们尽量就不要再少在外面用餐，然后尽量打包回家买的东西打包回家，然后就尽量少接触外面的那些空气啦。然后第五呢，就是我们如果说真正是聚餐的话，在一起吃东西的话，我们尽量用公筷，那样子的话呢，就会减少可能互相被传染的一个那些几率。外面呢，或者是跟人有一定的距离，然后也要戴口罩就是保护我们自己本身，也在保护的其他人。因为健康呢，不只是说老年人才会生病，其实任何人都有可能会生病，在家运动都可以尽量不要让身体有太多的压力，然后保持开朗的心情，可能我们就比较没有那么容易生病了。那么今天的话题就到此为止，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可以关注，那么我们下一期再见。